传杨宝霞事件触怒习近平，恐有震惊全球事情发生。至少两西方代表队缺席，习近平出席史上最尴尬冬奥会。北京冬奥期间，中共控制外国记者手段曝光。中国富豪惶恐不安，刘强东捐145亿保平安。中共或从以色列引入美国防技术，专家已没有共识。印度神童再发预言，接灾难三阶段。近日，徐州八孩母亲杨宝霞事件持续发酵，引发国内外舆论海啸。知情人士2月2日透露，此事件令中共高层震怒，而美国当局很有可能将中国列入人口贩运最严重的国家名单中。外媒报道，1月28日，据网友在社交媒体发布的一段视频显示，丰县一位精神异常的女子，不止冬天身穿单衣，脖子被铁链拴着，关在破屋内，她还生下八个孩子。该视频立刻引发轩然大波，并牵出中国人口贩卖问题等更多黑幕。时评人士李牧阳在2月3日视频中谈到，有位匿名网友透过邮件向他爆料关于徐州八孩母亲案的4项消息。一，可靠情报显示，徐州市是人口贩卖最严重的地方，多重因素导致悲剧发生。二，徐州当地已经是不可救药了，据传高层对此相当震怒。三，美国 FBI CIA 的内部报告极有可能把中国列为人口贩运最严重的国家。四，华府极有可能因为此事怀疑中南海的信用，相信会有震惊全球的事情发生。李牧阳说，他无法证实网友的爆料，但他认为第一、第三和第四项消息属实，而所谓的高层很可能是指习近平。李牧阳分析说，如果习近平真的震怒，有两种可能。第一，因为北京冬奥会要开幕了，中共邀请不少贵宾，而美英澳等国家正因为中国人权恶劣，宣布外交抵制冬奥。但江苏徐州当局这时竟让这么大的丑闻被曝光，让西方多家主流媒体都报道这事，因此习近平觉得面子受损，认为徐州当地已经是不可救药了。另一种可能则是，习近平对徐州事件可能心里也有些受不了，因为只要还有一点人性都会无法接受，况且惨烈已经形容不了杨宝霞的遭遇了。李牧阳又说道，2020年6月，蓬佩奥领导的美国国务院发布的一份报告显示，中国是全球人口贩运最严重的国家之一。该报告说，中共、伊朗、朝鲜、古巴等政府都在不同程度上准许人口贩运。美国众议院资深议员史密斯在该报告发布会上说，中国的妇女与女孩被犯罪分子变成了商品。针对此事，有网友怒批，拐卖妇女追根到底是中共制度之恶所致。北京冬奥会在各方抵制声中已拉开帷幕。2月4日晚，冬奥会开幕式在北京体育馆举行，现场格外冷清，前来参加冬奥会的国际政要也仅有可怜的25人。与此同时，为了捍卫人权，至少2支西方代表队的运动员拒绝参加开幕式，以表达对遭受迫害群体的同情。网友拍摄的视频显示，习近平出现在冬奥会开幕式上，身着厚厚的棉衣，走路摇摇晃晃，被网民戏称像只大企鹅。此外，整个北京体育馆空空荡荡，现场观众寥寥无几，散布在能容纳18000观众的座位上。此次冬奥会被外界称为史上最尴尬的冬奥会。北京上周公布了一份出席奥运会的20名世界领导人名单，除俄罗斯总统普京之外，还包括沙特阿拉伯、巴基斯坦和阿联酋等国，欧洲方面则有波兰和塞尔维亚。之前没有明确表示会加入美国等西方国家外交抵制北京冬奥的德国总理肖尔茨也在周四宣布不出席北京冬奥。2月3日，印度外交部发言人巴格奇宣布，印度驻北京外交使节将不会出席冬奥开幕和闭幕式。原因是在开幕前夕，冬奥火炬接力活动中出现了一名军人火炬手齐发宝，他是北京塑造的戍边英雄。
这名军人曾在中印边境冲突中受伤，他的出现引起印度朝野的不满及印媒的广泛谴责。北京曾多次强调，体育不应与政治挂钩，但派军人担任火炬手的做法被批与其宣称相矛盾。冬奥会运动员们因面临中共政权的抓捕威胁，以及来自国际奥委会和赞助商的压力，他们要等冬奥会结束后再公开解释为何缺席开幕式。本周，中共党媒开始散布谣言，声称美国政府正在付钱给运动员策划扰乱冬奥会。美国政府则指控中共党媒在借假消息转移外界关注中共迫害人权的视线。据美国之音报道，国际记者联盟二日发表题为《公平游戏2022年中国境内外国记者濒危媒体空间》的报告表示，研究发现中共使用多种强制性的手段来控制外国记者的报道。报告列举了外国常驻记者在中国面临的种种障碍和限制，包括直接驱逐出境或迫使记者离境的威胁，签证发放的拖延和拒签，控制他们不说明自己是记者等违反报道协议的诉讼，对消息人士进行恐吓而窒息当地中国人的声音，传统的跟踪、监视和谈话，使用脸部识别技术等高科技进行数字监控。官方媒体发表文章或在社媒上攻击外国记者，中国驻外战狼外交官的挑衅，引发对外国驻京记者的报复，以及攻击有华人血统的外国记者等。报告披露，在北京主办冬奥会之际，记者被限制在一个闭环管理系统内，从他们抵达中国的那一刻到离开的时候，都被禁止与真正的中国进行任何接触。报告指出，这些限制凸显了十多年来中国大陆媒体自由度的急剧下降。华盛顿邮报报道，要报道冬奥会的外国记者们表示，他们会带一次性的手机和电脑在北京工作，奥运结束后就会把这些设备扔掉，目的是防止中共监视其通信内容。多伦多大学公民实验室报告显示，中共官方要求奥运参加者加载的冬奥通软件里面存在安全隐患，可能导致网络入侵。中国外国记者俱乐部1月31日发表的一份报告说，中国政府继续寻找新方法来恐吓外国记者，他们的中国同事以及外国媒体试图采访的人，通过网络喷子、人身攻击、网络黑客和拒签等方法。报告披露，中共官方还鼓励民众对记者提起诉讼或威胁采取法律行动，且通常是在明确同意接受采访后很久才由消息来源提出的诉讼。2月3日，多家大陆媒体以重磅突发刘强东捐出145亿京东股票为标题，称京东集团2月2日发布公告称，该公司董事会主席兼首席执行官刘强东将向慈善机构捐赠6200多万股 B 类普通股做慈善用途。此次捐赠股票价值接近23亿美元，折合人民币约145亿元。据腾讯科技报道，此次捐赠将主要用于刘强东长期关注的教育、环保等社会公益事业，但京东集团未说明接受捐赠的第三方基金会。对此，悉尼科技大学政治学者冯崇义对自由亚洲电台表示，京东集团此番捐赠的接收方程谜，不排除是其主动向党交钱保平安的动作。冯崇义说，刘强东、马云都是很心酸的，主动把自己的财富去献给党，这些企业家跟党跟权力勾兑才能生存。翻查资料发现，2017年2月，刘强东向江苏省宿迁市捐赠超过1亿元，用于当地的教育、文化、养老及扶弱帮贫等公益事业。同年6月，刘强东向中国人民大学捐款3亿元，设立中国人民大学京东基金。2018年4月，刘强东向清华大学捐赠2亿元，声称用于支持清华大学苏世民书院、清华大学学生全球胜任力发展指挥中心等项目的建设和发展。到2020年，刘强东接连辞任超过50家公司职务，甚至还辞去京东法定代表人、执行董事、总经理等职务。京东也开始由徐雷接任相关职务。
2021年4月，腾讯创始人、现任总裁兼首席执行官马化腾宣布，捐出500亿元人民币，用于可持续社会价值创新。同年8月，再追加500亿元，已启动共同富裕专项计划。2021年9月，中国电商巨头阿里巴巴创始人马云宣布，将投入1000亿元人民币的资金，协助共同富裕目标。美国之音去年11月报道，自北京当局提出共同富裕口号后，在中国富豪圈掀起一阵小恐慌。主要原因是，虽然共富政策目的是要缩小中国的贫富差距，但相关法律提案的条文和执法细节却依旧模糊，让富人感到不安。美国之音2月4日报道，美国政府对以色列可能向中共输入尖端技术的做法再次发出警告。军事专家则说，美国跟以色列已有共识，没有美国同意，以色列不会转让美国军事技术。1月27日，国防战略与技术网上杂志《突破防御》报道说，有消息人士透露，中共努力加大中国公司跟以色列工业专家直接的接触，而以色列则提高了相应的执法力度，对中共企图获取以色列国防技术进行打击。报道说，华府在几个月前警告耶路撒冷，北京正在以色列境内运营一个公司网络，以获取先进国防技术，但消息来源并未说明中共具体目标是哪些技术或公司。由于美方发出警告，以色列国防部安全部门最近几个月已经对工业界发出一系列新指示，试图找出潜在问题。国际防务高级研究员何天木告诉美国之音，在先进技术方面，有任何能力的美国盟友或伙伴都可能成为中共获取这些技术的目标。美国需要采取更广泛与国际合作方式，通过跟以色列等盟国和伙伴的合作来保护先进技术。华府智库哈德逊研究所资深研究员余茂春告诉美国之音，自川普政府以来，华府修补国防技术安全方面的许多漏洞，中共就将更多注意力转向以色列等美国盟友，因为他们拥有类似的关键军事知识与国防硬件。但他不认为以色列正毫无顾忌地向中共出口美国军事技术，是以色列和中共的合作程度被夸大化了。地缘战略分析专家修希则表示，据他掌握的情报，美国几年前已经跟以色列进行了严厉谈判，以色列清楚认识到，没有美国明确地表示同意，以色列的任何美国军事技术都不能转让。刚过完年，不少民众关心疫情走势，印度神童阿南德最新的预言警告，疫情不会结束，2月奥米克戎病毒将会扩大，台湾、日本、英国等国都得要注意，3月和4月会有灾难，病毒在今年5月会成为新形态，并与世界共存。阿南德指出，现在全世界正经历卡拉萨帕瑜伽现象，八星连珠在一起，也就是太阳系的水星、金星、地球、火星、木星、土星、天王星、海王星、冥王星等行星连在一起，接下来会有血月、卡帕拉契瑜伽等倾向。阿南德表示，除了疫情之外，2月的国际局势也会不稳，乌克兰与俄罗斯的关系十分紧张，随时会开战，预计2月在德国柏林举行会谈。阿南德提到说，今年3月至4月因为火星与土星双星合相，因此可能会爆发下一波的灾难，而经济问题可能要等到4月过后才会好转。阿南德曾在先前的影片中提到，由于2022年是月亮年，因此出现极端气候的几率非常高，在5月之前，各国会有地震、龙卷风、洪水、火山等事件发生。此外，阿南德也提到三个时间点，包括一、2021年12月至2022年2月。阿南德分析，这一段时间疫情将快速蔓延，其中台湾、美国、英国、意大利恐严峻。二、2022年3月至4月，阿南德表示，这两个月疫情会加剧，死亡人数、重症住院人数等都会增加，经济方面也有很多问题，还有很多看不见的但会突然发生的事情。
三，2022年5月，阿南德认为，五月后经济开始慢慢复苏，疫情逐渐稳定，但并不代表变种病毒会消失，只是对人类威胁减缓，取而代之是以温和方式持续感染。到明年4月期间，仍会有其他新冠变种病毒，不过疫情带来的影响逐渐变小。